你好，你的那个音效的 IC 我已经帮你做好了哈。那这颗就是IC， 好，那我现在帮你接这个按键啊，然后电源线，然后外接喇叭的音源的插孔就这个头，这个头后面那个，因为这里你说没有不用外壳嘛，那这个线你不要去压到。那我现在是接一般的那个笔记型电脑的外接喇叭音箱，这个头我现在已经接好了，然后这个外接喇叭的音箱电源是接 USB 的，你不一样的音箱那个电源就不一样。那我输出蓝色这一根输出，它也接一颗 LED， 那我现在操作给你看，播放，有没有？因为 LED 不能直接推，它要接一个线流电阻。那我电阻随便拿一个，好像是100欧姆的，更小，大概50到100都可以啦。那我拿大概100欧姆的，大概就这样子。